这一次，马莱卡没有像往常一样等待女儿跟上来，她将一切伤痛都抛之脑后，毅然决然地离开了。天真的女儿以为妈妈像往常一样出去捕猎，本能地爬向了茂密丛林，等待着妈妈归来。可怜的她不知道的是，妈妈再也不会回来了。这是一个由3只花豹组成的奇特家族，他们3豹鼎立，共享同一片领土，无可争议。占地面积最广的是雄性首领麦德，今年5岁大的他正年富力强，青春无敌的时期，满脸凶狠，目光凌厉，不怒自威的样子，俨然是这里当之无愧的王者。处于次要地位的是麦德4岁的老婆马莱卡。马莱卡是位精明强干、拥有高超捕猎技术的母花豹，最擅长攀爬高高的猴面包树。就在夫妻俩的后院，住着他们2岁的儿子萨巴。他在父母的领地占据着一片区域，独自生活。按花豹的习性，像他这个年纪，早就该离开父母自谋生路。萨巴是个养尊处优的公子哥，他不愿出去讨生活，也不愿去闯社会，所以迄今为止，他还一直宅在父母家里。儿子狗皮膏药似的顽皮耍赖，马莱卡是既心烦又无奈，他几次3番的驱赶儿子，但都无法将萨巴真正赶走。出于最后的一丝温情，马莱卡默许了儿子的存在。可生活的变故来得很快，就在马莱卡同意萨巴留下没多久，她竟然又一次怀孕。很快，马莱卡便诞下2只幼崽，分别是大儿子嘟嘟、小女儿尤娜。刚出生的毛球让马莱卡爱不释手。花豹是独居动物，雄性花豹从来都是只管生不管养，因此幼崽生存所面临的一切难题，都必须由母豹独自承担。作为母亲，如何把它们抚养到长大，才是最困难的目标。花豹幼崽的死亡率高达50%，一半的幼崽都活不过1岁，所以马莱卡要使出平生所学，才能最大限度地提高幼崽存活率。压在马莱卡身上的担子不轻啊！在马莱卡短暂的青春里，他总共诞下了好几窝幼崽，但真正存活并长大的只有儿子萨巴一个。每次因为外出捕猎或其他因素所造成的幼崽死亡，都让他心痛难耐。这说明成长环境对幼崽来说显得非常重要，任何会导致他们受伤或死亡的风险，都必须从萌芽状态消除。为了给宝宝一个稳定、安全的居住场所，马莱卡决心做出改变。首先做的就是赶走对幼崽还有敌意的大儿子萨巴。他把萨巴从懵懂的婴儿抚养成健壮帅气的大男孩，已经尽到做母亲的责任。至于上次允许他继续留在领地内，更是看在曾经母子一场的情分上，他对萨巴的宽容疼爱早已远远超过了普通雌花豹的母爱。今天无论如何，他必须赶走萨巴，否则儿子很可能会趁他不在家做出对幼崽不利的事。马莱卡昂首挺胸，一把高高竖起，已经表明了他的决心和态度。树上休息的萨巴察觉到了母亲的靠近，他紧张地望向地面的妈妈。马莱卡则是当着儿子的面毫不含糊地重新标记了领地。这充满敌意的举动显然是最后一次警告，如果萨巴还不肯走人，等待他的将是无情的攻击，能否逃过此劫，全看萨巴自己的运气了。萨巴知道母亲这次是玩真的，他腿上的伤口和耳朵下方残留的粉色伤疤，就是上次战斗后母亲给他的教训。现在萨巴和马莱卡的关系已经从原来亲密的母子之情，变成了互相敌对的陌路人。领地只能容忍一位雄性首领，那就是萨巴的父亲麦德。萨巴必须离开这片领地。但从小就赖皮的萨巴，即便妈妈如此严肃地警告他，他也置若罔闻。虽然他假装慢慢离开，但是并没有真正从父母的领地消失。爱耍小聪明的他，依然每天在领地边缘徘徊。赶走儿子后，马莱卡回到了领地中心，观察着树下成群的羚羊，决定狩猎一次放松心情。他紧紧扒着树干，几个完美的跳跃爬行，很容易就爬到了距离地面10米高的树枝上。高处开阔的视线能让马莱卡将地面的猎物尽收眼底。树干下满是浓密的灌木丛，每到炎热的中午，黑斑羚总会来到树下避暑，同时还顺便吃个午饭。地上现在只有一头黑斑羚，贸然突袭的话，胜算几率不大。马莱卡耐心地等待着，他在等更多的黑斑羚进入埋伏，捕获几率更大。果不其然，片刻后，树下的黑斑羚越聚越多。马莱卡决定此时出击。只见他一个完美的高处跳跃，一头出门没看黄历的黑斑羚成了可怜的倒霉蛋。马莱卡紧紧咬住猎物的脖子，一会功夫，羚羊就彻底咽气，魂归故里。花豹的突袭让羚羊们胆战心惊，它们发出惊恐的叫声，提醒同伴们注意偷袭者，然后纷纷快速逃离了死亡现场。
马莱卡拖着沉重的猎物，吃力地向森林前行，那里是他的巢穴所在，也是幼崽的藏身之地。马莱卡没想到的是，捕猎的骚乱声被附近的猎狗听得一清二楚。二哥们昂着头，仔细倾听着周围的一举一动。倘若他们发现了马莱卡的猎物，绝对不会手下留情，甚至有可能戕害小花豹的生命。马莱卡走自己最熟悉的秘密通道，悄悄把幼崽们带过来吃饭。这是他熟悉的家园，在这个奥卡万戈三角洲的隐秘小岛，水草丰富，气候适宜，是野生动物的理想天堂，也是无人踏足的偏远之地。幼崽们只有2个月大，它们的四肢尚未发育健全，没办法做到像母亲一样熟练爬树。为了方便小宝贝进食，马莱卡把食物藏在了隐秘的树下。慈爱的马莱卡用牙齿咬开猎物的柔软部位，把最美味营养的部分留给孩子们吃。而附近的猎狗们显然已经闻到了四处飘散的血腥味，它们处在灌木丛外，仔细搜寻着不断传来的气味源头。马莱卡发现了危险，立即做出反应。只见他快速冲出，前爪尽可能张开，重重踩在地面，吸引猎狗的同时，也在迷惑它们的眼睛。幼崽们则抓紧时间丢下食物，朝相反的方向跑去。花豹的生活总是在保护猎物和逃生中不停徘徊，尤其当有了幼崽后，需要应付的困难更多。母花豹必须绞尽脑汁应付不同的危机，给予幼崽安全环境的同时，还得在危险来临之际，立刻要做出正确反应。稍晚一步或不懂进退的话，后果绝对不堪设想。毕竟食物没了可以再找，幼崽没了可是追悔莫及啊，绝对容不得半点差错。岛上的气候四季不同，这里是为数不多拥有永久水源的宝地。每当暴雨滂沱的时候，羚羊们会集体站在雨中，接受大自然带来的洗礼。雨过天晴，开阔的林地中央便会长满鲜嫩的青草，动物们会离开茂密的森林，散落到岛上的每个角落，享受最鲜美的青草嫩芽，然后在水草肥美、生机勃勃的最好时机，诞下新一批的幼崽。时常有走散的小羚羊到处游荡，为埋伏在草丛里的捕食者提供了丰富的食物来源，以保证掠食者的幼崽快速长大。昨天夜里，马莱卡抓到了一只小斑羚，它在灌木丛的掩护下吃完了一半的猎物。在自己吃饱后，马莱卡转身去找幼崽，可当靠近幼崽的藏身处时，他敏锐地嗅到了危险的气息。他大声地呼唤着孩子，却久久都没有得到回应。看到附近不停溜达的猎狗，花豹马莱卡愈发的焦急，呼叫声也越来越频繁，直到很久以后，才有一个微弱的声音回应了马莱卡的呼唤。女儿尤娜趴在树干旁，她的鼻子沾染了斑斑血迹，身上裹满了泥泞树叶，弱小的身体看起来又狼狈又可怜。但与失去生命的哥哥相比，女儿好歹幸运地捡回了一条命。嘟嘟的躯体被咬得面目全非。从昨天马莱卡离开没多久，幼崽们就遭遇到了袭击。女儿反应灵活，躲在一旁，幸运地保住了性命，儿子却惨遭毒手。究竟谁是凶手，现在还无法判断，有可能是无恶不作的猎狗，也有可能是趁着夜色外出的其他捕食者。在野外生存永远与危险相伴，仅仅一夜之间，马莱卡刚刚出生几个月的幼崽就被惨遭杀害。他没有多余的时间为儿子伤心，女儿尤娜还需要自己照顾。马莱卡别无选择，只能收起心中的悲痛，带着大难不死的女儿离开了巢穴，搬去别的地方安家。数月后，奥卡万戈再次迎来了旱季。以前充满生机的草原，转眼变成了干枯发黄的苍凉之地。在还不算严酷的季节里，仍有生命在尽情绽放。迎风生长的花蕊里，充满了甘甜可口的花蜜，这是本地狒狒最爱吃的美食之一。以一个怪异的半蹲姿势，将花朵送到嘴里，然后大口吸食里面的花蜜。失去养分的花朵，一朵一朵轻柔地落在地面上，没多久会铺满整个草地。无数黑斑羚会追着枯花的气味来到树下，享用这顿难得的季节性美食。这是掠食者最好的捕猎机会。在羚羊们低头吃饭时，埋伏在周围，其中当然少不了花豹。看似小小不起眼的红色花朵，其实有至关重要的作用。大自然以它们为媒介，组成了一个环环相扣的生物链。此时，萨巴蹲在树干上，耐心等待着黑斑羚靠近。在被驱赶离家之前，母亲马莱卡曾亲身示范，教导过他如何从高处捕猎。倘若今天手势成功的话，他就能掌握一门更牛的捕猎技术。就在萨巴苦苦等候之际，他看到了集体出动的狒狒，正朝着自己这边的方向走来。萨巴不敢出声，继续观察。也许狒狒只是碰巧路过，但看到成群的他们越靠越近，萨巴终于慌了神。他
他没有父亲麦德那般强壮的身体，根本对抗不了野蛮霸道并且数量众多的狒狒。果不其然，当发现树上的萨巴时，狒狒开始变得狂躁，它们拼命摇晃树枝，龇牙咧嘴地对萨巴发出警告。萨巴惊慌失措，直接从几米高的树上跳了下来，风驰电掣般的急撒腿就跑。怒不可遏的狒狒穷追不舍，萨巴一溜烟跑到了森林中。躲在一旁观察的马莱卡目睹了儿子萨巴狼狈逃窜的全过程，但他并不打算帮忙，否则肯定会引火烧身。此刻大儿子的死活，他也无暇顾及。眼下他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办。马莱卡望着灌木丛下的一群黑斑羚，立刻就意识到了，此刻正是抓捕的好时机。只见他闪电出击，从高处一跃而下，可惜由于树下的猎物过于分散，让他引以为傲的跳跃抓捕，这次竟失手了。黑斑羚哨兵谨慎地盯着马莱卡，以确保他彻底离开了自己的视线。马莱卡的烦恼显而易见，高高竖起的尾巴暴露了他此刻的烦躁不安。折腾了大半天，结果竹篮打水一场空。如果不是萨巴刚才的捣乱，或许他能捕猎成功。想到这些，马莱卡有些恼怒，可让他没料到的是，刚才由狒狒引起的骚乱竟然引起了狮子的注意。他们正在森林中巡逻，一旦发现任何掠食者企图捕食领地的猎物，必然会毫不留情地杀死。马莱卡虽然也是凶猛无比，但也不是狮子的对手。为保证狮子不会追踪到自己的气味，马莱卡特意兜了个圈，才回到自己的巢穴。当看到女儿安然无恙出现时，马莱卡紧绷的情绪才彻底放松下来。他决定再次搬家，这里距离狮子们太近，很容易威胁到他和女儿的生命。现在3个月大的尤娜已经显露出了她调皮的个性，她最喜欢玩的是妈妈不停摆动的尾巴。在马莱卡的精心照顾下，女儿尤娜长大了许多。每当马莱卡不在家时，好奇的尤娜都会勇敢地探索领地。尽管她爬树的技术还不熟练，但在她这个年龄能做到如此地步，已经算是很不错了。照顾女儿是马莱卡每天要做的工作之一。除此之外，她还要定期用尿液标记领地，在表明主权的同时，也是警告那些别有用心、试图入侵的流浪汉。当马莱卡标记完一处领地，转身去下一个地方时，不远处吱吱乱叫的黑尾猴引起了他的注意。黑尾猴不像狒狒那般喜欢吵闹，它们总是安静地待在树上，除非碰到危急情况或发现了捕食者，才会反常的尖叫。他外出的时候，女儿独自在家，黑尾猴越来越焦躁的吼声让马莱卡心中愈加不安，急忙回到了家中。可当他找到女儿尤娜时，眼前的一幕却让他无比震惊。只见女儿躺在地上，后腿竟被紧紧挂在树杈上，无法动弹。马莱卡发出一声无助的吼叫，他不明白究竟发生了什么，像以前一样用舌头仔细舔着尤娜的头部，试图安慰女儿受惊的情绪。紧接着他轻轻叼住女儿的脖颈，想把她带到安全的地方，可尤娜被紧紧卡住的后腿让他根本无法拖动女儿半步，而女儿娇嫩的大腿两侧也因为不停挣扎而严重受伤。树上的黑尾猴因为看见花豹，也在叫个不停。马莱卡想拼命帮助女儿站起来，但却无济于事。尤娜尝试着自己站立，她挣扎着撑起上半身，想把后腿拉出。也许是被困的时间太久，导致后腿已经彻底麻木。从见到妈妈的那一刻起，她一直都未发出痛苦的叫声。她不明白事态的严重，反而还在和妈妈不停地玩闹。马莱卡坐在旁边，嘴里发出了痛苦的呻吟，也许是无助，也许是难过，又或许是担忧。他什么也做不了。他是最聪明、最强大的猎食者，但他不是万能的。他没有人类的聪明才智，比如现在他灵活的爪子，甚至做不到帮助女儿站起来。他能做的只有无奈地守在女儿旁边，静静等待。尤娜轻轻拨动着妈妈的尾巴，只是这一次，她显得有气无力。马莱卡用近乎哀嚎的叫声呼唤着，似乎在祈祷一般。也许是他的鼓励起了作用，尤娜撑起前爪，一点一点用力，终于将大腿挣脱了出来。她使劲移动前爪，拖着残破的后躯，慢慢朝妈妈的方向移动。她的伤势实在太严重了，即便能幸存下来，以后也只会变成残疾。马莱卡看着伤痛的女儿，心中已经清楚明了女儿的状态。他不是医生，任凭他怎么舔舐，也治不好女儿的伤口。在竞争激烈的奥卡万戈三角洲，单身一抱的他无法带着残疾的幼崽继续生存，只会让母女都陷入危险之中。这一次，马莱卡没有像往常一样等待女儿跟上来，他将一切伤痛都抛之脑后，毅然决然地离开了。天真的女儿以为妈妈像往常一样出去捕猎，本能地爬向了茂密丛林，等待着妈妈归来。
可怜的他不知道的是，妈妈再也不会回来了。马莱卡在一棵树干上拼命摩擦，仿佛这样才能驱逐心中满满的悲伤感。仅仅4个月时间，他就因为各种突发的意外，相继失去了自己的一双儿女。几天后，熊豹麦德出现在马莱卡的领地。这一次，麦德是循着马莱卡发情的气味姗姗而来。此时，一只比马莱卡更强壮、更成熟的母花豹擅自闯入了马莱卡的领地。同样在发情期的它，也在到处寻找适合交配的雄花豹。母豹的出现，让麦德并未像以前一样过来履行他的义务。马莱卡疑惑地看着麦德无视他的存在，而是躺在陌生气味上沉迷地打滚。这反常行为引起了马莱卡极度的不安，他悄悄跟在麦德身后，决定一探究竟。很快，马莱卡便发现树上的这对情侣，他们亲密地在一起调情，一如当初他和麦德的种种举动。不过这次他只是旁观者而已。花豹的世界里没有先来后到，讲究的就是一个公平竞争。只有最强壮、最健壮的同类才能获取到更多优秀的资源。马莱卡和陌生的母花豹孰强孰弱？麦德的行为已经给出了最明确的答案。要不了多久，新来的母花豹就会为这座小岛诞下新的继承人。如果继续留在这里，只会增添不必要的争斗。尽管马莱卡心有不甘，也得认赌服输。他遵守花豹的规则，离开了麦德的身边，离开了这座令他心碎不已的小岛。也许他会找到一片新的领地，并与其他的熊豹交配。这座小岛所发生的一切故事，就如马莱卡的生活一般，在忙碌而短暂的一生中，渐渐成为岛上记忆的一块碎片。小岛永远矗立在那里，不会随着时间的流逝而有所改变。它是历史延续的古老见证人，是目击物种更迭的沉默者。在这里，永远不变的是强者为大，适者生存的残酷法则。随着资本控制市场的愈演愈烈，我们人类会紧随其后吗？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小猫，我们下期见。我是小猫说电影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期见哦。